12月4日凌晨1点左右，南京工业大学发现一例混检阳性。根据该校的通报说，这名阳性并没有出过学校。那么在12月4日下午5点钟左右，该学校又发布通知说要封闭管理5天，在这5天当中，学生每天都要做到核酸检测，也就是5天要做到5次核酸检测。晚上快8点的时候，又通知全部线上教学考试另做调整。到12月5日下午，通知学生说5点到8点当中要学生去教室取回书籍以及资料。12月5日晚上6点左右又发出通知说，在12月7日要求恢复线下教学，学生依旧要封控，有进出学校的要求的话需要审批。那么老师呢，在这期间则可以打卡后进入校园。由于学校通知反反复复不停变卦，学生的诉求得不到解决，南京工业大学被冲上微博高校超话第一，但依旧被大规模删帖。当晚还有辅导员来宿舍查寝询问学生情况，打印资料的学生也被盘问打印的内容都是什么。回家回家回家，你们在冒红光哎，在那边在冒红光。你不会回家，你来干什么？什么颜色？拆了，对啊。你在学校里，我就是一个双校辅导员。那你别说话了，没有，没有，没有。没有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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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没回家呀，不是很明确吗？回家呀，回家呀！我们可以现场，我们可以现场，就算是这样，我们回家，我讲不放假。老师，你别说了，你就是来等枪的，我们知道，你别说了，你别说了。你不用说了，老师，我们互相理解一下。你别说了，我们也别说了，你就是来挡枪的，我们知道。我就是来打工的。你就是来挡枪的。我是来打工的。你就是来挡枪的，你别说话了。打工别说话了。没用啊！别说话，这样是不是？你别说话，知道吗？不要再造就。老师，你我知道你冷，你赶快回去睡觉。不快的。如果说同学有意见，想要和学校交流的，可以在1点半的时候到博雅堂，到时候我们会安排。好吧。红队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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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红
能不能解决起不来，现在解决，睡懒觉呢。明天下午1点半，如果说有这个想要和学校表达，做核酸呢，保证不记大家的名字。做核酸呢，明天。今天也比较晚了，拜托大家，好了，明天做核酸呢。对，好不好？把所有的东西汇总在一起，一发一卡全都里面，所有事情就都放在一个文件里，对不对？对不对？因为现在大家都探一句探一句，对不对？啊，大家回去休息一晚上，好不好？明天都解决，好不好？好不好？这么冷，回去休息休息，一定明天都解决，好不好？然后也不用多想，学校一定会保护好大家，好不好？不要多想啊，回去好好休息一下，好不好？没关系，大家好好休息一晚，就是考试在准备工作考试，给一点点时间，给一点点时间，好不好？一点点时间，好不好？这个突然没有一个，好不好？要怎么来研究？根据参加此次抗议的学生反映说。总的来说，昨天晚上在南京工业大学的抗议当中，校方领导的态度还比较好。那么最后呢，是学校要求他们要倾听学生的诉求，并且要给学生们一个答复。预计今天的时候可能会给学生们一个最终的解决方案。最后学生们也全部都散去，但是那个时候已经是晚上12点以后。学生们反映说，最令人反感的是集会人群当中有几个成年人在瞎起哄，并且企图带风向分化学生群体，甚至还打断领导的讲话，说大家都理解了，赶紧散了吧。那么今天也就是12月6日，我们也会跟大家一起关注南京工业大学整个事件最终的结局。